姐妹们，这个是花妹特别喜欢的一个摆件啊，我一定要跟你们分享一下。这个就是你每次你看见它，你自己都会不自觉的跟着笑，福禄寿喜财全都有了。然后这个位置啊，它还给咱带了一个这个小钱袋儿，它这个质量啊，做工啊，真的非常非常好，而且颜色啊也非常亮。它每一个做的都是这种立体的啊，姐妹们，非常的精致。它这个做的不是特别小啊，大概有6厘米左右。姐妹们，不管是放家里、放车里、放办公室里、放哪，我跟你说，它都是非常非常好的寓意，而且啊也非常的喜庆。放在车上的情况下啊，你就可以单买；如果摆在家里的情况下，花妹就是推荐你们买这种一整套。它这个是放在这个如意台上的，这个如意台做工啥的也非常好。姐妹们，你们自己看，然后它这个底下是带绒布的，你放在哪个位置啊，它也是不能磕碰到你任何东西的。到家以后啊，你们可以根据你们自己喜欢，随意的这么去摆，想摆哪个就摆哪个。这个真的很漂亮，马上过年了，姐姐们，福禄寿喜财这一套赶紧安排上吧。姐妹们啊，如果说这个冬天你想选择一款好穿的、得劲儿的、好看的这个拖鞋啊，那你一定要买一墨家的这个拖鞋。它整个这个材质啊，采用的是 EPV 的材质，就是非常好清理。就这上面啊，你是掉油了、掉酱油了，你掉啥就轻轻一擦就很干净。而且啊，它这个是带毛毛的，毛毛姐妹们，你要穿时间长了，脚出汗呐、臭啥的啊，你也不用担心。它这个是可拆卸的，这个里面这么一拿出来，你直接就可以单洗它，搁洗衣机轮都好使。然后这个里面你就是完全可以用水啊，轻轻一冲就完事儿了。正码正拍，鞋楦老深了，穿着老得劲儿了，上脚啊也非常好看。看这小黄色，姐姐们，奶乎乎的啊，男女同款的。就你家老爷们脚爱出汗、脚臭，你不用担心了，咱这玩意儿能拆下来洗，不像咱们买那种老式的那个棉拖鞋，这里面啊扭的那臭的，你没法一刷好几天都不干。你这个一拆下来，搁洗衣机一轮一搅，一晚上就干了啊。可好穿可得劲儿的呢，而且它整个这个啊非常非常的软和，底儿也是给咱做一个加厚的，矮个子穿也没问题啊。我建议你们买这个黄色，这黄色是真干净真好看，底儿给咱做的全部都是防滑大底啊，给你们挂在小黄车的姐姐们，想买一双好穿的得劲儿的好看的拖鞋，这个真的一定要拍回去。老 baby， 你又给这研究啥呢？姐妹们，焕新他们家新出的洗衣液啊，支持你们试用一瓶儿。这个里面是没有水的，它是洗衣液的原液，叫洗衣精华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水咋变色了，变白了？我都没整呢，姐妹。他说他家这个是深层去渍的啊，像奶渍、油渍、汗渍、血渍、顽固污渍，姐妹们都是可以轻松洗掉的，这真厉害呀！你看道理了，姐妹，我本来想搅一下子都不用搅，一瓶啊是950克，19.9块，姐姐们到手是3瓶，我的妈呀，合不合适啊？还支持你们试用一瓶啊！它这里面无荧光剂、无漂白剂，家里的孩子都可以放心用的一款洗衣原液。它这里面特意添加了 APZ 的洁净因子，深层去渍的啊，而且它是无磷配方，而且它可以做到3个9的除菌除螨，嘎嘎好啊！我给你们挂在小黄车了，洗衣液家家必备的，家里人口多最费的就是洗衣液。快过年了，洗的东西特别多，都需要洗衣液。焕新他们家的东西啊，你们大可放心去用去，人家就是敢让你试用，你就别怕，别担心。就你们这帮人啊，一天成能给出难题了。就我这脸一半涂了的，一半没涂，就这斑还不行啊，非得让我给他涂。你们的皮肤能像他似的呀？毛孔粗大，然后哎呦我的妈呀，惨不忍睹啊！这个粉底液啊，你们就选择象牙白，它这个质感姐妹啊非常好推开，直接这么一涂，哎呀妈，这还出汗了呢。涂完以后，姐姐们啊，这个大粉扑是送给你们的。你们用之前，把这个粉扑整的潮乎乎的。开拍啊，姐妹们！它是水光的粉底液，越拍越服帖。轻点啊！姐妹们，你们自己看，这边是涂了的，直接隐形它的毛孔了。这边是没涂的，上面这些瑕疵，姐姐们啊，就这个粉底液，你们一定要拍回去。你看花妹的脸啊。你看这边全是斑吧，你看这边就遮瑕特别好啊，什么斑点啊、痘印啊，还有就是红血丝啊，
它这个就是在你脸上能达到12小时不脱妆，它越到下午它这个妆感越好啊。都给你们带这个试用装啊，然后还赠送你们一个这个大粉扑，然后还有一个这个收纳盒，要不粉扑啊你还没有地方放。这一瓶是30克的，姐妹们，只要你们化妆，只要你们用粉底液，你试试凯洛菲家的这款，嘎嘎推荐，嘎嘎好用。姐妹们，又到了吃冻梨的时候了。这么大的冻梨你吃过吗？这个采用的是苹果梨冻的啊，像咱每年吃的那个冻梨啊，大多数用的都是花盖梨啊、秋白梨啊，还有白梨冻的。相比这个苹果梨啊，它这个汁水更多，肉质更厚。收到货啊，你就冰箱冷冻，吃的时候啊，搁水里一欢就完事儿了。这个只有这个季节才能吃到的一个东西。哎呦我的妈呀，姐妹们，它里面这个肉质是白的，太好吃了。哎呦我，他们家用的这个苹果梨啊，都是属于1等果，就是个个手工挑选的，大小都是非常均匀的。它这个釉质啊，就是非常非常的厚，然后皮儿啊一点都不扎。给你们看一眼它这个汁水啊，看没看着姐姐们？就是花妹手啊没有啥劲儿，就老爷们手有劲儿的啊，这汁水老多的了，看没看见？成好吃了，姐妹们。这大梨姐们一定要尝尝，跟每年吃的那个小冻梨一点都不一样，过瘾。马上过年了，家里来亲朋好友了，屋里啊就是很热，暖气啊比较足的时候，中午吃完饭喝点小酒的时候，你欢一盆这个大冻梨，吃完以后姐们又解腻又解酒，嘎嘎好吃，姐妹。一箱啊是4.8到5斤，你们收到货是7到12个果，我这一箱啊是8个果。爱吃冻梨的姐妹，你不用犹豫啊，你就信花妹的，我从小吃到大的东西，我品质不好，我不可能给你们带。姐妹们啊，粘豆包的新吃法，我搁空气炸锅给它烤了啊，特别像雪棉豆沙。然后我家里还没有白糖了，咱就只能这样直接吃了啊。好吃，它这里面的馅料姐妹非常的足，咱们只不过给那个外皮儿整脆了，像锅巴一样，然后里面还是糯的。这个粘豆包是百惠家的，也是花妹一直给你们推的，它里面有黄米的，还有这个糯米的。我个人喜欢吃这个糯米的，它口感更细一点。一袋里面是7个，现在是买3袋送1袋，到手是4袋，29.9块给你们包邮。就这个里面用的这个小豆姐们都老好了。这个粘豆包你到嘴里一点都不发酸，贼好吃。喜欢吃粘豆包的姐姐们，你不用犹豫，你尝尝百惠家的这个粘豆包好不好吃就完事儿了。上锅蒸8分钟，或者这个空气炸锅这么一烤，真的尬粘，姐妹们看，老好了哈！你看这个口感，姐妹们，你看它粘不粘？你看一眼这里面这个豆子，就他家这个豆子老多了，又粘又糯又香。爱吃粘豆包姐妹不用犹豫，搂去吧，真好吃。